不是遇到海浪落水了吗？这是哪里？把船卖了吧，先把要钱还上，再给家里买点米。往后我再想办法。那船是咱家的命根子啊，卖了船，咱们一家靠什么过日子？这是1982年，父亲为了治病还债，狠心卖掉老渔船的这一天。上辈子我家自从卖了这渔船后，我家就彻底失去了收入来源。最终父亲的肺病越拖越重，母亲为了还账给人洗衣补网，手指冻裂了也不敢歇。妹妹秦小满因为交不起学费，早早离开学校。为了给我爹治病，我租了一条小渔船，孤身一人出海捕鱼，却撞到了100年一遇的暴雨，最终我就这样沉没在了大海里。鱼群定位系统激活，今日中午1点，东南3海里将出现鲅鱼群，预计资源量230斤。竟然是系统！这辈子我秦风不卖船，更不低头。爹，船不能卖！哟，醒啦，醒了正好，把字按了吧。王桂花，村里出了名的会算计，上辈子就是他用200块买走了顺丰号，转手一卖赚了700-800。老秦，咱刚才可说好了，你这船老得快散架了，我出200都是看在乡里乡亲的面子上，再拖几天，别说200，白送都没人要。对，疯子，赶紧签！你爹病着，你娘没进项，你妹还要读书，你守着条破船，是想全家跟你喝西北风？200块想买我秦家的命根子，你胃口不小。秦风，你别不知好歹，我这是在帮你家。帮我家，就别趁我爹病重低价收船。顺丰号不卖，今天不卖，以后也不卖。不卖船，你拿啥给你爹治病？我今天出海要钱，我自己挣，家里的债我自己还。这条船谁也别想动。秦风，你别后悔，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。慢走不送。疯子，你刚才咋能那么硬？王桂花是爱占便宜，可咱家也真没钱了。疯子，药铺那边已经说了，再不还账就不赊药了。爹，你这肺病不能再拖，明天我带你去县医院拍片。拍啥片？那得花多少钱？卖船的钱不是治病钱，船在咱家才有治病的钱。疯子，你真要出海？真去，但我不跑远海，就在近海转一圈。爹，这次我按规矩来。哟，真敢下水啊！别鱼没打着，人冻得哭着回来。王婶儿，我这人不怕别人笑话，我怕的是明明有船，却不敢给家里争一条活路。鲅鱼群进入可捕区域，建议顺潮下网，30息后收。顺丰号，这一趟咱把秦家的命拉回来，去！真有货！第一网足40-50斤，再来！鱼群即将离开，西南风加强，建议返航。如果再拖一网，也许还能多打几十斤，但鱼不能贪，撤！他要是能打着鱼，我把这半篓海螺生吃了。回来了，顺丰号回来了，这么快，肯定空船。这么多鲅鱼，这得有100多斤吧？秦风真打着了。鱼新，个头齐，没粘杂鱼。疯子，这货漂亮，一共186斤。钱给你。这是之前欠的药钱，再给我拿一些治疗肺病的药。哥，这是给我的。以后好好念。哥，我还以为我不能上学了。谁说的？只要哥还能出海，你就继续念。疯子，真挣着钱了。买完东西还剩32块8。好啊！秦风，听说你打到鱼了，那欠账是不是也该先还一点了？哎呦，疯子是真出息了，这才出去一趟就挣回来这么多。既然有钱了，那欠人家的账总不能还拖着吧？账要还，但不是你们说多少就是多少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药铺赊药146块，修网赊账28块，去年借李老板的钱50块，王婶家借米面折价15块，连本带利息。明天去村委会算清楚。还去啥村委会？乡里乡亲的，难不成是还坑你？王婶，亲兄弟还明算账，账清楚，对大家都好。秦风，你现在打了一船鱼，就觉得自己了不起了？今天先还10块，剩下的明天村委会核账后我按月还。我不赖账，但谁也别想拿乱账逼我卖船。行，明天村委会见。疯子，你这样硬，往后他们会不会为难你？娘，咱不惹事儿，也不能怕事儿。
秦家欠账总额按平质合理利息算是246块3。昨天秦风已还10块，还剩236块3。不对吧？我家米面可不止15。有条子吗？乡里乡亲，谁还写条子？没条子就不能乱加。秦家认账是本分，你们也得讲规矩。秦风按月还款，债主不得私自扣船拆船，堵门逼债。年轻人太硬，以后有他吃亏的。王婶儿，硬不硬？日子会说话。新手任务完成，顺风号保全成功。明日清晨，西滩潮沟贝类资源高峰，目标风险北侧软泥区易县，避开。想稳定挣钱，不能只靠鱼群，赶海、卖货、修船、治病、还债，每一步都得稳。哥，你吃。等哥回来，给你买铅笔。不买也行，我可以用短的。上辈子，小满就是这样，以后咱家会越来越好，你不用省到连笔都舍不得用。这地方看着有货，实际费力不讨好。前方6米侧孔密集，左侧礁石下倾泻2只，北侧软泥危险，请勿进入。这片够肥。疯子，你这是跑到海龙蛙仓库了？赶巧，赶巧能抓出半篓，你别哄我。这地方我来过好几回，挖半天都不够一碗。看潮，看孔，看稀泥，我咋啥也看不出来？你挖这儿，这里，嘿，再挖这儿。哎呦，这么大的倾泻，疯子，你真神了！不是神，是这片滩有规律。那我能不能跟你挖？算了，这地方是你找到的，我不能占你便宜。上辈子秦家卖船后，只有石头夜里偷偷送过一起挖米。真让我挖？你出力，卖了分你一份。疯子，你够意思。这哪是西滩啊，这分明是金滩。回潮将在23分钟后加速，潮沟水位即将上涨，建议立即离滩。走，疯子，那边还有一大片，再挖一会儿，肯定还能出货。不挖了，就一会儿，这么肥的货，错过可惜了。海边挣钱最怕一个滩字。这么快，走。还好你喊我走，要是再摊一会儿，真得被潮堵在里头。系统是帮手，但人不能把命交给侥幸。这货新鲜，青蟹还活蹦乱跳的，哪儿挖的？38块5，38块5，就一个上午，太多了，我就帮了点忙。说好的，出力就分，以后想跟我干就按规矩来。行，以后你说往哪儿挖，我就往哪儿挖，不是听我一个人的，听潮，听规矩，也听命。懂了，命比钱值钱。病拖了久，但还没到不可挽回的地步，只要按时吃药，少吹冷风，慢慢养，还有机会稳住。疯子，爹以前总觉得船卖了还能再攒钱买，可今天进了医院，爹才想明白，船不是死物，船在，咱家就有盼头。爹，顺风号还在，咱家也还在。我可没说错吧？秦风这几天是挣了点钱，可他爹看病是个无底洞，家里还欠着账，过不了几天还不是得卖船？也是，打1-2趟鱼不算啥，海又不是天天给他开门。王婶儿，我爹的病，医生说能治，欠的账，村委会也算清楚了，船不会卖。我也是关心你家，那就多谢关心。秦风变了，不是以前那个闷着头任人摆布的小子了。疯子，你这几天忙得脚不沾地，不累啊？累还干？以前我总想着等日子好一点再努力，后来才知道不努力日子不会自己好。你最近说话真怪，怪就对了。疯子，爹，你咋来了？夜里风大，这船跟了咱家2代人，你爷爷当年说过，
只要人心不旧，就还有路径。上辈子顺风号卖掉以后，父亲到死都没能再摸一摸这条船。这一世船还在，人也还在。爹，以后这船不光能养活咱家，还能带着月牙湾的人一起把日子过起来。好，爹信你。哥，我去上学了。路上慢点，放学早点回来。秦风这小子真把家撑起来了，药费续上了，米也不缺了，小马都重新上学了。有啥了不起的？不过是撞了2回运，人家能把日子过起来也是本事。海上哪有天天好事？等哪天风浪来了，他就知道厉害了。 48小时内，近海将出现强风浪，建议暂停出海，建议加固码头缆绳，转移低洼物资，东湾外侧回流增强，风险等级高。风向不对，海声也不对。疯子，这么早？支书，这2天最好通知大家别出海，码头船拉也要加固，东湾外侧回流会变强，尤其不能去。天气站还没正式通知，你确定？我只能说海不对。 宁可信其有。这阵子秦风出海稳，卖货和干净，账也清楚。他不是那种满嘴跑火车的人。行，我让广播喊一遍。48小时内，近海将出现强风浪，建议暂停出海，加固码头链绳。我看秦风就是怕别人出海抢鱼，风浪，海边人还怕风浪。秦风就是小题大做，我就去东湾转一圈，那里前几天有带鱼。要不算了，我打了半辈子鱼，还能让他教我看海？ 不好了，老王昨晚没回来，王桂花她男人去东湾，到现在没回。老王啊！峰哥，这可怎么办啊？通知渔业站，准备绳索、热水、干衣服。疯子，你要出海？不，这种风浪，顺风号出去是添乱。救人要讲方法，不是逞英雄。救援船东湾外侧有回流，如果老的船进水，就能卷到北侧礁线外，从北边切进去，顺回流拖出来更稳。秦风说的对，正面顶，船容易拍横。 从北面进，好，我立刻安排机动船。热水放棚里，干衣服拿3套，绳子2根备用，担架准备好。谁家有姜，熬加汤。秦风，人还没找回来，先别慌。整个人冻得嘴唇发紫，但命保住了。你个死老不听话！位置判断的准，再晚一会儿人就危险了。秦风，婶儿以前对不住你。 人没事就好，擦擦吧。秦风好样的，有本事，心也正。正向声望提升，海况预警范围扩大，奖励近海季节资源图。第一次心里真正有了底，月牙湾不该只有秦家翻身，这里靠海吃饭的人都该有一条更稳的路。风浪过后，月牙湾的人心明显变了。郑支书也看准了这个机会，在村委会开了一场会。今天就一件事儿，统一培训，统一卖会，自愿一干，谁当头？万一亏了咋办？疯子，你说说。我就说3句：第一，靠海吃饭要敬海；第二，想把日子过好要守规矩；第三，一个人稳当当富才是。那你咋保证有鱼？不冒险抢风浪，不糊弄买家，只要货干净，账清楚，路就能走长。这话对。以前咱们各打各的，谁抢到算谁的。短时间看是多挣了点，可鱼越来越少，买货的也越来越压价，长久看不行。我跟秦风干，他分钱公道，账也明白。那我也试试。秦风，婶儿家那船坏了，老王身子也还虚，能不能让他在队里干点活？可以，但规矩重说一遍，不许私自抢货，能作乱家账就来。能，婶儿记着。这样，月牙湾合规采捕合作队挂牌了，出海前报备，下网前看风向，收货后分拣，渔货按大小鲜度分筐，卖出去的钱当天记账，当天公示。小满累不累？不累，哥，我喜欢算账，账清楚，大家不会吵架。以后你就给合作队当会计。真的？真的，合作队货干净，分拣细，账目明白，很快就被镇上的收货点注意到。这些都是你们自己分的，大小分开，死货挑出，每筐都有日期和船号。不错，以前我来这边收货，最怕一筐里面好坏掺着。你们这批货可以进稳定供货名单。稳定供货名单意味着不用每天被散户压价，渔货有稳定去处。疯子，这是不是说咱们以后不冲卖？只是开始，人家信咱们一次，咱们就得守住一次。合作队拿到稳定供货机会后，日子明显有了起色。他们买了第一批冷藏箱，也修了码头上的分拣棚。都挣着钱了，咋还不多分点？今天多分10块，明天船坏了谁修？今天不买救生绳，明天出事谁负责？合作队不是赌一把就散，咱们要长久干。慢慢的，大家习惯了我的规矩，出海报备，
成了习惯，卖不记账成了习惯，不贪最后一网也成了习惯。月牙湾码头上的吵闹少了，干活的人多了，外村来买货的人也开始说一句：月牙湾这儿的货放心。今天是大日子，但我只说一句：人平安回来比什么都重要。所有人听我口令，到了时间就收，不许私自多下一网。春末鱼汛活动开始，目标鲅鱼、马鲛带鱼混合群，最群作业窗口42分钟，风险提示后半程东南风增强。42分钟，机会很大，风险也不小。出发。疯子，这回要真打上来，咱月牙湾就算站住了吧？打上来不算站住，安全带回去，干净卖出去，钱清楚分下去，那才算站住。明白。3船分位，同心号侧翼，海安号压后，顺风号居中观察。鱼群进入范围，建议低速顺流，侧上下网。下！疯子，这回是真大！稳住，绳子别乱，按节奏收。出货了，满网！疯子真中了！分拣筐准备，死货单不放，小的挑出来。分拣筐不够了，启动备用筐。当前海况稳定，建议最多再作业一次。风变了，不明显，但我能感觉到东南风提前增强，建议缩短。最后一轮，还有鱼啊！海面下面全是。最后一轮，现在收，听疯子的。正好收得早，再摊一网，这不好说。同心号靠左3丈，海安号压后，保持队形。回来了，3条船都回来了。这么多，月牙湾这回要出名了。按规矩来，称重、验货、记账、分红，个头大，分拣细，损耗低。秦风，你们月牙湾真让我刮目相看。不是我一个人的本事，是大家一起按规矩干出来的。每笔都写得明明白白。以前打鱼，钱到手里没几天就没了，账也说不清。现在第一次有人把大家伙的日子清清楚写在纸上。疯子真把船开回来了，不光开回来了，还把大家的日子带回来了。听说没有？月牙湾这次鱼汛赚大了，可不是嘛？3条船满仓回来，我看就是运气好，刚好赶上鱼群。也不能全说运气，人家秦风看海是真准。你小子邪乎，疯那手里看得准。他们说你运气好，你咋不解释？解释啥？货卖得稳，账记得清，大家日子过起来才算本事。可他们老说咱是撞运，运气能让人赢一次，规矩和信用才能让人一直走下去。疯子，县里要开供货交流会，各村供货点都能参加。冯建国点名让咱们月牙湾带样品和账本过去，县城交流会，那不就是去露脸？要是能在县里挂上号，咱们月牙湾以后的路就宽了。样品带最新的，账本带完整的。行，我让人准备。小满也去。哥，我也去。你账记得最清楚，不去你去谁去？小满，别怕，你哥让你去，肯定是信你。娘，我怕给哥丢人。你不是给我去露脸，你是替月牙湾把账讲清楚。哥，我真的行吗？你行，因为这本账每一笔都是你亲手记的。哟，秦风，你们月牙湾最近风头不小啊，都是靠海吃饭，谁守规矩，谁路走得长。话别说太满，县里看的是产量，光账本好看有啥用？不争，等会儿让货和账说话。鱼个头差太多，量大，分不过来。这批损耗怎么这么高？路远天热，坏几筐也正常。坏几筐正常，买家退货也正常。冯经理，我们黑芦村这季度供货最多，县里要选优秀供货点，产量这块我们肯定不差。退货记录呢？都在这儿。不过我们量大，偶尔有点损耗也正常。损耗正常，那买家不满意也正常。月牙湾到你们了，开筐。好鱼，个头也齐，这批样品看着干净。样品当然能挑好的，谁不会挑几筐好货来？这是我们合作队3个月供货记录，每一批货的重量、价格、分红、公账留存都在这里。小满，你来讲。
小满，照实说。这是3月初的印海鲅鱼记录，顺丰号出货186斤，这一笔是药费支出，这一笔是修船支出，这一笔是家庭还款，这些和合作队公账是分开记的。合作队成立后，账目分3类，第一类是个人收入，第2类是公账留存，第3类是安全设备支出。这是第1次采购冷藏箱，这是救生绳和药箱支出，这是分拣棚修补用的钱。这账是谁记的？我记得。多大了？12。12岁能把账记成这样不容易。账记的细也不代表产量高，产量高不代表路就能走长。鱼货干净，账目清楚，买家放心，这才是稳定供货。秦风这句话说到点上了。下面宣布本季度优秀供货点：月牙湾合规采捕合作队。真是咱们，是咱们，真是咱们月牙湾！你们产量不是最高，但稳定、干净、账清楚，这比单次高产更重要。我们会继续守规矩。公司决定给月牙湾2项支持：第一，优先采购资格；第2，派技术员到村里指导冷藏、分拣和简易加工。技术员真派到我们村儿？你们值得。疯子，这可比多卖几船鱼还厉害啊！对，有技术，损耗就能降；有初加工，价格就能提；有稳定采购，月牙湾就不再只是看天吃饭。哥，我今天没丢人吧？你今天给月牙湾争脸了。那我以后更要好好念书，以后给合作队当真正的会计。好，哥等你。回来了！县里咋说？咱们选上没有？咱们月牙湾评上优秀供货点了！真的，县里认咱们了！还不止，县里还要派技术员来教咱们冷藏、分拣、初加工，这可是大好事啊！这孩子真把月牙湾带出路了。桂花，你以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以前是我眼皮子浅，人家秦风有本事还不记仇，我服。爹以前总觉得一条船能养活一家人就够好了。疯子，爹，现在才知道，一条船要是开对了路，也能带起一个村。不是船带的，是人心齐了。对，人心齐了。月牙湾声望提升，稳定供货路线开启，技术支持线开启，新任务建立海货初加工点。上辈子我拼命想把秦家的船买回来，可到死也没做到。这一世顺风号还在，爹有了活路，娘不用再低头求人，小满也重新拿起了书本。这辈子秦家的船不会再卖，月牙湾的日子也会越过越好。同样一筐鱼，处理得好能多卖，处理不好路上就坏。以前也没这么讲究，以前祖祖辈辈这么干，也没见谁把日子过宽裕的。都听着，县里给机会，不是让咱难摆架子的。谁以后别喊鱼卖不上价。疯子，你不是最会看海吗？咋还听得这么仔细？会看鱼在哪儿，不代表会把鱼卖出好价。系统能帮我找鱼避风险，可月牙湾要走长远，还得靠真本事。那以后咱真能做成县里的样板。郑村长，你们月牙湾有希望做成样板，真能成样板？只要规矩守住，路就能越走越宽。疯子，听见没？县里都认可咱了。认二是一时的，守住才是长久的。出海前必须报备。第2条，不许单船冒险。第3条，不许用违规网具。第4条，不许私自打着合作队名义卖货。第5条，发现风险宁可空船回，也不拿命赌。疯子，这规矩越来越多了。嫌多你别干。谁说我不干？我现在可是最守规矩的。守规矩咋了？不守规矩，日子能过好吗？桂花，你现在比秦风还会讲规矩。那当然，以前我眼皮子浅，现在我算看明白了，跟着秦风干，不怕挣得慢，就怕心不齐。人心不是一天稳下来的，要靠一次次出海，一次次记账，一次次满载而来。疯子，你爹非要来看看船，我拦都拦不住。爹，风大，你咋来了？我没那么矫情，我就是想看看他。这船跟了咱家2代人，你爷爷要是看见他现在还跑着，得高兴。爹，以后他还会跑很多年。爹信，
哥，我今天算术又考第1了。真的？老师说我以后可以去县里读书。小满真争气，这分数比满仓鱼还踏实。以后咱小满不光要念县里，还要念更远的地方。可我以后还回来，我要给合作队管账，不能让大家乱花钱。这一筐83斤，记清楚啊，别算错了。分拣筐别乱放，账本别沾水。秦风说了，规矩不能乱。这才是我想看到的月牙湾，不是谁压谁，也不是谁靠占便宜过日子。真正让日子改变的，不只是鱼群定位，是卖船那天我敢站出来，是村委会里把账算清楚，也是风浪里救人却不逞英雄，也是现在把合作队的规矩一条条立起来。顺风号，咱们还有很长的路。